我爱你，亲爱的姑娘，见到你心就慌张。龙哥，你来，怎么事兄弟？我扣个野鸡啊！我喊1、2、3，你给他抓住，别让他跑了啊！你放心吧，让他跑了，没事没事。1、2、3，对。哎我操的！哎呦我操！我知道野鸡呀！不好意思，你干嘛？你他妈谁啊？没看到两个人在吗？啊，不好意思啊，大哥，没注意啊。我们最后一组大小比赛，冠军就是18大球啊！预备，开始！冠军是我的，冠军是我的，冠军是我的，冠军是我的。有飞机吗？怎么？这里有什么东东啊？等等，我哥，干嘛？我真的想两个字，下一集就快放出口，抓住他！又想套路我？我发现站都没有。再相信你一次吧。好，我说3、2、1，上！傻逼，又没有骗了，他妈大傻逼，我操，你说错了。One down for it. 怎么搞的？你妹的！我操，这游戏，你妹的！推塔！我操！喂，干嘛？你吓到我了！我操你妹的！哎呀！It's the one and only Digo Double G. Snoop Dogg.
的哥。厉害了，我的哥！成。上这有大鱼，有大鱼！我操！你给我站脚上干嘛？谁呀？这免提给我站上了。喂，谁说话？快点踹死我了！哎呦我操！哎呦这。老铁，我这里有2只蟑螂，张嫂还在睡觉，我放在她的身上，看她的什么反应。哇，这么厉害，我也试试。妈的，电视都是骗人的！小子是傻逼，大傻逼！老铁们，这回黑弟给你们来个才艺啊，头爆西瓜！我操！你啥时候你有病吗？老铁们生气，老铁们疼鸡巴疼啊！这糊啊！这2逼，哎我去！有病！他们怎么开车能唱？哎呦！这么牛逼，我也来试一下。哇！聪明的模样，秋千荡着时光，风吹。天热呀，外面。哎呦，啥呀？往哪跑？别跑！你是不是？双击666，双击。